小型的烽火台，25块美金，所以不贵啦。这是一个钛合金的小桌，这是一个烤肉夹，这样打开来。小型的烽火台，25块美金，所以不贵啦。然后呢，它折起来是扁平状的。它组装呢 ，OK， 它组装比较麻烦一点。我好不容易参透怎么让它组装比较方便，这样组装。如果不是这样组装，它会很难装。你看，因为它有一下去要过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边要过6个孔，这里要过6个孔。你如果在手上组装，这孔很容易就很难对齐。然后就这样，它只要孔对好之后呢，你看这样结构就是很强的。但是你拿一定要记得，要拿这2个底座。如果拿中间就整个就起来了。所以它如果这里有个扣环之类的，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它的本体的结构这边是一个小型的网状，所以你看到这边。它其实还是会有点凹陷，然后距离这样下去，距离地面的大概还会有6、7公分左右，比较矮一点。重量呢其实还蛮轻的，然后它还算一个刚刚好的一个烤网。它这样的整套的重量呢593克，所以差不多算600克。那我上次去野营的时候呢，已经烧过了，整体还算是没有问题，强度都 OK。然后搭配烤网呢也 OK， 然后它这个不锈钢网呢烧一晚之后呢，也没有太夸张的生锈，所以算是不锈钢网的材质应该也还可以，然后价格又不贵，所以这个我觉得应该也是可以买的东西。好，然后再因为它是3面这样围起来，所以它的防风效果比较好，所以在海边的时候就是风。然后再一个好就是它会热会比较集中。然后在其实这个高度啊，看起来很矮，因为你烧木头的话，其实它会陷下去。所以其实我试试看用柴火烧，其实这个高度适合的。因为有些烽火台它其实如果只有这样子的话，其实适合烧木炭，因为距离比较近。那因为柴火之后会陷下去，所以其实烧柴火高度也刚刚好。然后第一次用的时候，这网子因为第一次用会稍微热胀冷缩，会变形，它像是往上翘的，所以就要把它给翻过来。像那时候。刚烧完的时候翘起来了，就把它给翻过来，让它别凹下去，才不会死往旁边滚。然后请你看这样子，耐重没有问题。但有个缺点就是，像我如果拍影片这样拍，你们就看不到我烧的火，因为它全挡住了。但是我就必须这一面对着我来添柴，所以它有它的缺点。来把它放低，然后给你看，比较太高了。所以这是一个烽火台，尺寸呢，烤网呢是24公分，所以它24乘24，尺寸呢，我觉得2个人用到小家庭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它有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收纳袋，所以收纳也还算方便，700多块 OK 啦，可以。这是一个钛合金的小桌，其实烤网炉架啦，那重量呢434克。那如果来当桌子用，最好就是它比较高。你不要看现在很大，因为现在是光脚关系。那实际的尺寸呢？它的桌面尺寸呢是33/24.5，所以比 A4 略大一点。那如果来跟我常用的 Soto 桌比嘞？它其实比 Soto 桌大一些哦。你看，如果跟 Soto 桌相比的话，大概大了10% 吧。但是我觉得大不是问题，重点是高。它比 Soto 桌高了很多。8公分，Soto 桌地面高大概只有8公分，就是很贴着地啦。那你如果在地上用的话，你就要弯腰啦。那这个呢？18公分，所以2个高度离地高差了10公分。这个好处，你在桌上的时候就不用这样弯得很弯，所以当桌子用的时候，这个高度比较适合。然后这高度呢，也可以当炉架或者烤网，其实它跟 Soto 比较，但是这个400多克嘛 ，Soto 重量呢，看一下，391克，所以其实
它比 Soto 重一点，但是高度高不止1倍，大小比较大，然后又有一物多用。所以你看，如果今天是用岩骨，你上面就可以用。强度呢会有点歪，但是这样强度够，放锅子。你如果其实怕觉得不够强，到中间再拉个线、钢丝之类，把它给撑住，强度很够了。然后这边就可以上面烤肉啊，或者上面直接放烽火台，像我这些烽火台没有炉架的，就可以放上去。或者你也可以直接这样子把它给放到炉架上面烤，或者是这样子放到炉架上面烤。然后这是它的转折机构，然后是钛合金，所以像其实这个边离了一整晚的水呢、雨啊，它其实算没有生锈，上面有些锈是我瓦斯炉留下来的锈，所以这是淋了一整晚妆哦，算是很干净。边缘的打磨呢，其实算是都有磨过，因为它不会到刮手，所以我觉得这个 OK。这个呢，这个多少钱呢？日币是4280，所以差不多是1000块台币左右。我觉得可以买，当桌子用，我真的觉得可以。对啊，因为我上次这样做的烤肉就煮东西啊，放瓦斯炉啊就比较方便。烧过之后还是会有点变形啊，那网子嘛，敲敲就回来了，无所谓。最后一样东西就是一个烤肉夹，不是烤肉夹，碳夹，但它这边有个卡手，这样打开来，它就可以这样夹碳，但是它的设计我觉得一般般。第一个，你看这样尖 ，Asobi 很大，间隙很大，然后再来是，你打开的时候就要慢慢开，如果不小心，它就这样出来了。它应该最后应该有一个完全纸做装置，它最后这边它也是用这个卡榫，所以有时候不小心整只出来。然后在它前面这个夹的地方啊，太光滑了，它没有做任何的锯齿，所以其实夹不太牢。当然啦，你要跟我原本这个比啊，真的是完全不同级距，这个长度差了1倍，所以其实这个携带可以，这个手像是家庭用的时候好携带啦，比较短，比较能够放在包包里面。但是我觉得这样用，我至少把前面这边要做一些改装，就把它给磨一个锯齿状，让它抓得比较牢。1200多日币，这也是日本亚马逊买的，1212日币，所以大概200-300块。我觉得还好，蛮多可以改进的空间的。对啊，这是叫做这是 Confine Code， 台湾有人卖，可能各位搜寻一下折叠烤肉夹，你可以找到。这我在日本的店里面买的，但是我记得台湾虾皮有人进来卖，但是这一支讲真的也没有很好用，它用的钢材太软了。你看它这边啊，像这边，你注意看这里，它现在这2只的折角度就不太一样，所以常常需要瞧它。它其实挡过去这边呢、它是扣这2个部分来调那角度，像这比较大的，你就再搬过去一点。然后其实本来这2边它是没办法这样子闭合的，也是我稍微改一下。但是这样子的烤肉夹要加木柄，其实没太多选择啦，所以可以接受它不这么完美。但如果有更好选择，我一定会换掉它。拜拜。我的频道开启会员了，你只要每个月缴交一点点钱，30块，可以在我们的直播聊天室使用专属的图案，然后在我的 YouTube 的订阅的旁边那个按钮，按下一个加入，就是加入会员的功能。好，谢谢各位支持，谢谢，拜拜。